各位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继续学习决议指导 F 的对局。这是在10月23号，决议指导 F 与我国台湾棋手王元军的对局。在这盘棋中，决议指导 F 自然而然、行云流水一般的攻击手法，值得我们学习和体会。好，现在我们来从头学习这盘棋。白棋拆2，安定自身，很大的一手。黑棋尖顶夹击，既威胁两个白棋，同时呢也打掉白棋在上边形成模样，形成成空潜力的可能。白棋是夹击啊，这一带呢，如果你是先跳出的话，那么黑棋很有可能就拆2，一手棋把自身安定了，那白棋就丧失了攻击目标。自己跳出之前先夹击，这样的话形成黑白双方往外边对跑的情况，那么这样的话白棋呢就比较主动，白棋往外跳，这时候黑棋小飞有问题啊。这手棋呢，一方面这一手棋呢并没有安定自身啊，黑棋还没有安定，另外呢白棋跳了之后对脚上的黑棋是有手段的，白棋跳了之后脚上有靠了点33的组合拳啊，这手棋还是非常严厉的。这时候你黑棋立下不行啊，白棋可以交换一手，然后断非常的严厉啊。那你想拐过的话，白棋这手压是先手，完了之后白棋搬下，那么这几个子呢，显然就很难办了。点33很严厉，黑棋呢只有很屈辱的就粘上啊，所以这一带呢，黑棋还是应该自重一些，就立下啊。这手棋很大啊，脚上呢白棋就没有棋了，同时立下之后呢，还可以将来有度过啊，接应这两个啊，这是非常好的一手。现在是飞了，白棋靠了组合拳出来之后，白棋走到这手扳，先手扳，白棋再点一下，黑棋粘住，白棋走到这手虎，基本上这块白棋呢就已经安定，将来这还有2路拖啊，将来白棋这个2路拖基本上就有活棋啊，这一活棋呢，黑棋就是一个单方面挨打的形状。这时候黑棋这手28这手棋呢也有点问题，有点脱离主战场啊。我们说上边是双方作战的主战场，黑棋当务之急呢是把自己这块不安定的棋安定下来，应该走这手小尖，白棋长啊飞，就把自己呢安定下来，同时呢把白棋这一带的成空的可能性彻底都给打掉，那么这是最好的下法。黑棋脱离主战场，走了这手手脚，当然非常大了。那白棋尖回的时候，整块黑棋是不活的。黑棋爬一手，然后往外跳，白棋是没有马上去攻黑啊，毕竟黑棋跳了之后呢，它中央的出路还是很广阔的。白棋是逼过来，对右上的黑棋呢，施加压力啊，这样的话，将来白棋在这一带还有打吃啊，进行搜刮黑棋的手段。这时候黑棋走了这手飞点，那么这手棋呢仍然是脱离主战场的一手啊。那么这盘棋呢续盘呢，黑棋呢就走了2手脱离主战场的棋，被白棋呢马上是占据了主动。这时候呢，黑棋还是应该顾护这块棋的后保啊。白棋这手棋虽然看起来是在围攻右上，事实上呢，也是间接的攻击从上边到中央的黑棋，因为白棋在攻击右上的黑棋过程中，很有可能把自身走得更后，自身后了之后，显然对黑棋这块棋的威胁就更大了。这是黑棋最正确的下法，还是加强自己这块孤棋，这样走，然后这样走，把自己中央加强，这是最佳的下法。就是有孤棋的时候呢，如果是不太紧急的情况下，还是赶紧把自己的孤棋走畅为好。现在黑棋这手棋多少有点问题。
那白棋呢，也不是在马上在黑棋的右上动手，白棋是飞在外围。这手棋呢，事实上是一个先手啊，看似离黑棋还很远啊，但是呢，走到这手棋之后，右上呢如果你这么脱先，白棋右上一动手，右上黑棋不活啊，变成一个打劫活，那就很累了。所以这手棋它是瞄着两边啊，它是一个剑合的好手。一方面准备攻击从上边到中央的黑棋，另一方面准备攻击右上的黑棋。黑棋在右上只好是补活啊，那白棋呢就得到这手震啊，震了之后，那么整块黑棋等于是陷入了白棋的势力范围内，黑棋往外靠往外逃跑。这时候白棋在这边夹击是好手啊。如果你白棋单纯的是攻击这一块黑棋的话，事实上黑棋并不难处理啊。比如你去这么搬，黑棋就往这边跳，打吃。这个黑棋还可以打劫啊，让白棋粘也不好，不粘也不好。你粘的话，显然呢，黑棋外围便宜了。将来一靠，黑棋往中央的出路非常的顺畅啊。这地方你不粘，那么黑棋起码将来一提啊，有可能就对做活的时候，再一提就是活棋啊。黑棋有借这个劫做活的可能性，那么黑棋整块棋的处境当然就好多了。实战白棋呢不急于在局部马上动手啊，当对方只有一块孤棋的时候是不太好攻的。那白棋在这边二间夹，就是把这颗子也卷进战斗，这样的话就有可能形成黑棋两块棋需要处理，那么就处于一个被缠绕攻击的态势。一旦形成缠绕攻击，那么对方往往就不好办了。这时候呢，黑棋又挡下又走了一手脱离主战场的棋。我们说这盘棋呢，黑棋走了3手脱离主战场。那这样的话，就把主动权卖给对方。事实上，当白棋夹的时候呢，黑棋呢，要么赶紧把这边在角上动手，先在角上腾挪啊。如果你白棋退的话，角上留下将来打劫活的余地，在中央再加强。这个黑棋呢不错啊。或者黑棋直接在中央行棋也是可以的啊，就把自己加强就行。你攻的时候呢，这时候呢，黑棋就在里边做活。再攻这边有靠啊，那么这一带的白棋联络呢，也并不是太结实啊。黑棋呢可以冲击白棋联络上的缺陷，把自身就做活了。那么黑棋呢，并不难处理，你这个挡不住。总之这一带黑棋不能脱先啊，要么先走这颗子，先安定这颗，要么呢先安定中央，都可以下啊。那么实战黑棋是挡一下，这是置中央弱棋于不顾啊，这也是我们现在很多人所说的叫做先捞后喜啊，先把实际的利益捞到手，置自己的孤棋于不顾啊，这种拼命的下法。事实上呢，现在由于呢对于这种后市的这种运用水平的提高，以及呢对于攻击手法的这种更精准，这种先捞后喜的下法呢，事实上呢吃亏的时候更多啊，以至于现在有人把这种下法叫先捞后死啊，这就是事实上这种下法是一种不符合棋理的下法，因为你本身弱棋的话就应该加强，那么你弱棋不去加强，强行走这种抢地的下法，这是违反棋理的。对方走错的话，违反棋理固然可以得逞一时，但是对方水平提高了之后对方走对的话，这种下法通常都是要吃亏的。
白棋这边啊埋下伏兵之后，中央夹击啊，这就具备了攻击黑棋的条件。黑棋往外逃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很多人会啊，一看黑棋准备和这颗子联络，可能就会在这边走啊。这边走的话，啊，黑棋往这边一靠，那么有这手靠，但这块黑棋已经加强了啊，那么黑棋可能就在这边就可以下。这样黑棋也并不难处理啊，这角上还留打劫活，这个并不是最严厉的下法。这时候呢，白棋这手棋仍然是封锁黑棋外逃的出路啊，这手棋非常的强硬啊。黑棋往外跑，那么黑棋往外跑的这时候，看似这颗子和这边的黑棋近在咫尺，但是呢，黑棋事实上是联络不上的啊，这叫咫尺天涯。白棋就简单扳住，黑棋扳白棋粘住啊，这边有断点，黑棋只好补啊，黑棋先在这边挤一下，补断，那白棋刺一手，瞄着将来这儿的冲断，大吃，然后扳啊，这颗子呢还是和这一带联络不上啊，有这颗子的伏兵，那么这个黑子等于是白棋在借攻击之力呢，整个把这颗子给吞掉，黑棋扳白棋挡住。黑棋还要往外跑，白棋顺势一长，这两个子已经是无疾而终啊。那么白棋借攻击的时机，把黑棋两颗子收入囊中，实际上是已经收到了攻击的利益。黑棋飞，白棋就简单小尖啊，还是活不成啊，这个做活的空间太小。现在黑棋占大场啊，这是最后的超级大场。白棋这手靠啊，通过靠呢，把自己这四颗子进一步加强，是非常必要的啊。因为白棋加强之后，一方面可以进一步攻击从上边到中央的黑棋孤棋，另一方面加强了之后，那么这块白棋呢就彻底活了，彻底活了啊，可以一方面避免将来黑棋的威胁，另一方面也避免可能的去收气吃黑棋的这种可能性啊。靠，退，长，然后白棋是中央跳啊，这手棋也是值得我们学习的啊。这个在攻对方的时候呢，把自己自身的棋呢薄弱之处逐渐补强啊，这也是攻击的成果之一。这一代白棋这三个子事实上呢还是有些保卫的啊，这个白棋和这边的白棋的联络上还是有一些不安定因素。那白棋跳在这里，威胁黑棋，同时呢，逐步加强自己的中央。那么这手棋呢，还是非常值得我们学习的。黑棋往中央跑，白棋仍然是飞啊，继续呢，把自己这一带的薄弱之处都给补上，同时呢，威胁黑棋。黑棋也是往外跑，白棋跳一下，瞄着冲断，黑棋补。白棋顺势一长啊，那白棋呢继续呢出头，继续对黑棋形成威胁，同时长在这里的时候呢，就等于是要破黑棋在下边形成模样的可能性。黑棋是夹啊，强行把白棋封住。那么强行封的话，事实上这外围将来有冲断啊，有断点的啊，一冲将来都有断点。黑棋的外围呢并不厚，那白棋飞瞄着这一带的断点。同时呢，飞到之后，白棋中央呢实际上是有成功的潜力，并且呢，中央也是加厚啊。这一代白棋的攻击可以说是行云流水一般啊，非常的自然。但是这种自然而然呢，就占据了局面的优势。通过自然的攻击，把这几边的黑棋给吞掉了，中央的白棋保卫都给补上了，并且中央还出现了成功的潜力。黑棋扳一下，白棋就挡住，想做活啊，但是眼位是空间是不够的，白棋马上破眼，挡住啊，眼位不够。黑棋爬一下啊，这一带威胁白棋的眼位。这时候白棋先拐，
黑棋只好补啊。这一带呢，你不补的话，你说继续破眼啊，白棋这手扳非常的严厉。那白棋呢，起码这儿都可以联络啊，甚至白棋在联络之前都可以先冲击一下黑棋外围的缺陷。白棋补在这里，黑棋都不敢断啊，这不行。这是拐是先手啊，黑棋要补棋，这时候白棋往下一扳，白棋是活棋，白棋这一带呢死活都是算好的啊，根本黑棋不但是形不成对杀啊，也形不成收气啊。白棋打吃，黑棋打。中央呢，由于白棋当初攻的时候走了这些子儿，白棋还是很厚的啊，黑棋并没有反击的可能性。这时候黑棋靠啊，想通过威胁这一带白棋呢，在下边形成大空啊。这时候白棋不跟着应啊，这手棋不跟着黑棋应，直接先来破空是好手。黑棋扳，白棋再靠一下啊，这就是腾挪的下法，就各个地方啊先碰两下，留下味道，留下味道，让黑棋走的时候，白棋有这颗子总是能起到作用。扳一下啊，先手，黑棋退。这时候呢，这一带白棋留下这种活棋的种子，在这边先活一块啊。当初续盘黑棋这种冲下，实际上也没有捞到好处，因为现在白棋还有活棋，一尖顶，角上又活了。一挡角上不但是活，而且先手活，因为这儿有断点啊，这个断点还是很严厉的。黑棋还是要补棋，这时候白棋先点一下啊。那你如果黑棋粘的话啊，这手棋呢对将来破这边啊下边的黑空呢还是有帮助的。黑棋不能被白棋利用，黑棋手啊跳在这里守下边的空。那这儿呢就留下个断点，然后白棋是先立，黑棋要挡，那白棋先断啊，打吃先手，简单一小尖，角上居然又活了啊，角上的空也给掏了，这边的角上也给掏了啊，可见黑棋一心一意围攻，结果空是围不住的，而白棋呢借攻击围攻啊，顺势把这几个子吃掉，把中央呢走后。那白棋这种棋这种自然而然借攻击获利的手法是更值得我们学习的。黑棋这种强行围控的先捞后洗手法，结果也没有捞到空啊，因为后盘呢被白棋就简单的就又全都给掏掉。黑棋小飞瞄着这个段，白棋扳一下，然后补段。补段同时瞄着这儿的扳，瞄着然后就冲进黑棋的空里边，黑棋长，白棋贴，这要扳住守住空，那白棋呢就得到这手扳，黑棋扳，这时候白棋是夹啊，这是手筋也是妙手啊，这手棋呢就抓住了黑棋这一带气非常的紧啊，另外呢也抓住这颗子残留的味道。那么黑棋事实上是很难抵抗的，实战黑棋是强行在这边抵抗，实际上这一代黑棋也没有别的办法，大概只有挡住啊。黑棋强行在这边打，只能造成的损失越来越大。白棋扳一下，长啊，白棋居然是敢长进来，黑棋只好是粘。白棋扳住啊，黑棋不能断这个地方是很难办的，很难过的。实战黑棋就强行断啊，强行断的话，只能是造成损失更大。这时候呢，黑棋事实上是只能先把这手扳粘走完，走完之后就在这边打吃啊，这是尽可能减少损失的下法。在这边断的时候，白棋粘住啊，气非常的长。黑棋打白棋粘，
看起来黑棋粘在这里，似乎把白棋都给吃掉了。但是白棋大吃锦气啊，黑棋吃掉白棋呢，借锦气把自己原来这一带很弱的子儿呢，都给走强了，走厚了。白棋是不吃亏，而且呢，反而占了一些便宜。黑棋断，威胁这几个白棋，白棋是可以做活，往这边一跳啊，这叫三子正中，往这一跳是活棋。黑棋来威胁白棋啊，白棋粘住，立下，仍然是活的啊。这地方你小尖不行啊，白棋可以挡，活棋。实际上黑棋是粘住了，那么白棋小尖活得更大啊。实际上这时候呢，已经是白棋盘面领先不少啊，领先了6、7目啊，黑棋已经是没有机会了。当白棋打吃把这两子吃到的时候呢，黑棋就投子认输啊。那么这盘棋呢，续盘的时候，黑棋采取了一个先捞后死的战术，结果还就真死了。那么白棋呢是抓住机会啊，通过一系列自然而然的这种攻击手法，逐步呢就占据全局的主动权啊。通过攻击呢，就自然而然把黑棋一块棋收入囊中。把中央自身走后啊，通过攻击黑棋之后呢，具备条件，白棋在后盘有把两个黑角都给掏掉，那么黑棋呢，这个就先捞也没有捞到空啊，那个自然就全局就失败了。好，今天这盘棋呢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